为了配合花莲全中运水上运动赛事的举办，鲤鱼潭水域在7月3号到5号这三天禁止从事水域游憩活动，而鲤鱼潭商圈协会也全力配合，以便运动赛事的进行。因为疫情而停止举办的鲤鱼潭水上运动赛事，将在7月3号到5号进行相关水上运动赛事的举办，也提醒业者在赛事举办期间能够配合管制措施，以利比赛的进行。全中运是在我们4月20就会结束了，那因为碰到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延到7月3号到5号的比赛。我希望这一次的赛程能够很顺利、很成功、很圆满的结束啊！也希望观光客能够来到我们花莲鲤鱼潭来观看。水上运动赛事在7月2号就会有选手进场练习，水域管理单位华东纵管处也呼吁游客届时行进中的快艇请放慢速度，减低波浪，让选手们都能获得更好的成绩。记者林杰，受风箱采访报道。